墙内某新闻，触及你灵魂。近日，法广报道，中央社北京五日转引日经亚洲社论指出，有消息人士透露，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在今夏北戴河会议上，因为国家方向问题遭到中共元老们斥责。这则消息实际上在今年8月份北戴河会议期间就频频传出， YouTube 上的各大听床时政博主也对此进行了分析和解读。然而法广官方转引了日经亚洲的这则消息，让这个消息的可信度又增加了几分。日经亚洲这篇社论的撰稿人是中泽克二，是东京的日经新闻高层人员和社论撰稿人。他曾在中国担任7年特派记者，后来担任中国分社社长，而且是2014年范恩上田纪念国际记者奖得主。介绍这篇文章的作者也是让大家明白，这并非是某个小报记者凭空杜撰的，该文作者的工作履历也让这则消息更增加了可信度。在日经亚洲的文章中，作者表示中国国内政治出现了动荡迹象，习近平不参与即将在印度举行的20国集团峰会，国务院总理李强将代为出席，这将是习近平首次缺席 G20 峰会。中国国内政治动荡的前兆似乎在今夏北戴河会议就已浮现。这场闭门会议的非正式讨论从未正式披露，但今年会议细节已开始浮上台面。简而言之，这次会议与习近平2012年成为中共总书记以来举行的过去10次北戴河会议感觉大不相同。消息人士指称，在今年北戴河会议上，一群退休中共元老以前所未有的方式斥责了习近平。根据收集到的消息，习近平之后向最亲近幕僚们表达了他的沮丧。这次北戴河会议是在中共最重要大佬缺席情况下举行，前国家主席江泽民已在去年11月去世，习近平的前任现年80岁的胡锦涛去年10月20大被唐突护送出人民大会堂后，迄今很少露面。对习近平而言，江胡两人的缺席本可能有助于创造理想局面，但事情并没有那么简单。中国经济正以自1970年代末改革开放以来前所未见的方式衰退，房地产行业一片混乱，房产巨头恒大集团的困境就是一个例证。青年失业率恶化的程度已使中国当局今夏停止发布数据。此外，中国火箭军2名高层将领遭到整肃解职的消息7月曝光后，军方陷入骚乱。中国外长秦刚因不明原因被免职，对于中国外交部的臆测仍余波荡漾。这些动荡让许多在中国经济崛起期间领导共产党的元老们感到担忧。消息人士透露，在北戴河会议前，中共元老已先召开他们的会议，总结他们的意见之后才传达给当前领导人。上述会议可能是在北京郊区举行，之后这些大佬中只有几人前往北戴河向当前领导人传达他们的共识。上述消息人士指称，这场与包括习近平在内当前领导人的面会为期1天，中共元老传达的讯息主旨是，如果政治经济社会动荡持续下去，没有采取有效应对措施，中共可能失去公众支持，对其统治构成威胁。据悉，中共元老们说不能再更乱了。这群大佬的核心人物是前国家副主席曾庆红，他是已故前主席江泽民的最亲近幕僚之一。现年84岁的曾庆红在中共党内仍具影响力，拥有广大人脉。部分人士指称，在江泽民死后，曾庆红扮演了更重大角色。据悉，习近平在出乎意料遭到中共元老严厉批评后，与他提拔的亲近幕僚们窝在一起。根据已流出的消息，习近平表达了他的不满，并将问题指向他的3位前任邓小平、江泽民及胡锦涛。据信，习近平说道，过去3位领导人留下的所有问题都落在我的肩上。过去10年我一直在解决这些问题，但问题仍然没有解决。罪责在我吗？中国除了经济陷入困境，对外关系也欠佳。习近平必不参加 G20 峰会，很可能是为了避免丢面子。当然，这是日经亚洲针对习近平北戴河遭元老斥责的消息给出的习近平不参加 G20 峰会的原因。实际上，不参加峰会绝不简单的只因为怕丢面子。这其中可能有健康原因，有安全原因，当下中国墙内也面临着巨大的麻烦，
除了这些原因之外，从中印关系的角度或许也可以一探虚实。第一，针对中共的印美关系全面升温令习近平不爽。自从美国前总统川普实施印太战略以来，印度成为美国制衡中共的一个重要战略伙伴。拜登继任之后，美国印太战略有了进一步发展。就在今年6月，习近平在北京以居高临下的礼仪安排对待到访的美国国务卿布林肯时，美国总统拜登以最隆重的礼仪接待了到访的印度总理莫迪。这次拜登到印度出席 G20 峰会，无疑将得到印度最高规格的接待。而习如果出席 G20 峰会的话，不可能享受拜登得到的礼遇。以往习出席 G20 峰会，主办国通常会邀请习对该国进行国事访问。但这一次，印度没有邀请习对印度进行国事访问。第二， G20 峰会期间，印度在中印边界举行大型军演令习不快。印度空军已于本周启动代号为特里苏尔的大型空中军事演习，军演地域位于与中国和巴基斯坦接壤的北部边境地区。这场军演将持续11天，时间跨度恰巧覆盖本次 G20 峰会。这次大型军演被认为是印度借 G20 峰会造势，向西方国家示好，对中共施压。第三，印度此前在有争议领土上举办 G20 旅游会议令习别扭。5月22到24日，印度特别选择在印度与巴基斯坦有争议的印控克什米尔举办 G20 旅游会议。中国与克什米尔接壤的阿克塞钦地区被印度认为是克什米尔的一部分。也就是说，中共与印度在这个地区也存在领土争端。印度选择再次举办 G20 旅游会议，意在使印控克什米尔得到国际承认，这自然让中共很不高兴。因此，中共拒绝派代表出席。第四，印度将中共排除在全球南方国家会议之外，令习难受。1月12日至13日，印度邀请120多个发展中国家的首脑和高官参加全球南方国家之声线上峰会。印度总理莫迪在峰会开幕式上发表主旨讲话。他说，如果全球南方国家共同努力，那么就可以制定全球议程了。中共一直称中国过去是，现在是，将来也永远是发展中国家的一员，一直自认为是全球南方国家的老大。但是，印度不仅不认中共是老大，还故意将中共排除这次全球南方国家会议之外，仿佛印度成了全球南方国家的领头羊。第五，新版中国地图令印度对中共强烈不满。8月28日，中共发表的2023年中国地图将中印有边界争议的两个地区划在中国版图内。8月29日，印度就新版中国地图向中方提出强烈抗议，表示拒绝接受，并称中共的做法只会使边界问题的解决复杂化。第六，中共在中印边境加紧建军事设施令印度警惕。近期，印度透过 Maxar 卫星发现，中共正在距离中印边境一线不远的一处河谷内进行大规模基础设施建设，河谷内已有多处营地和公路，并且明显已经开挖山体。印度发现了至少11处疑似隧道或山洞的入口，并且看到了一些大型工程机械。这些新挖掘的山洞等设施可能是装备或物资储备库等有较高防炮击需求的设施。虽然印媒没有给出具体的位置，但结合当前中印边境的事情来看，很可能在两国军队曾发生激烈冲突的加勒万河谷东段附近。2020年6月15日晚，印中军队在加勒万河谷地区发生冲突，印方有20人死亡。此事件在印度反响强烈。中共在这个敏感地区加紧建军事设施，必然让印度对中共心怀戒备。感谢收看本期节目，欢迎点赞、评论、转发、订阅本频道，开启小铃铛，第一时间收到更新资讯。